山公子武功平平，没想到圈子倒是画得挺远。好吧，你现在要选文打还是武打？文打怎么样？武打又怎么样？文打是我发三招你不许还手，你发三招我也不许还手。武打嘛，就是乱打一气，你怎么打都行，但是谁先出这个圈子谁就输了。那当然是文打了，怎么能伤了姑娘的和气呢？武打呢，你是输定了。文打嘛，至少你不会输得那么难看。好，我就先让你一步，是你先出招还是我先出招？当然是姑娘先出招了。你倒是真狡猾，明知道先出招肯定会吃亏，你还让我先出招。那么好吧，索性我让你让到底。好，那么我就先出招了。师父，你干嘛救他呀？干嘛救他？我跟他叔父相识，今儿他要死在我徒儿手里，那老杜就没有面子了，是吧？徒儿今天给师父圆了面子，师父怎么赏你啊？我不要你的打狗棒。不要，蓉儿。那你想要什么？想跟师父学功夫？师父这两天懒性大发，提不起兴致来。那我给你做几个小菜吧。啊，甚好甚好。不好不好。为什么？既然叫他们撞见了，我们只好商量教化帮的事。这些人只能吃那些偷了的鸡摸了的狗啊，可惜呀，我吃不上那些精致的小菜了啊，吃不上了啊。坏蛋跑了，大家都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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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走吧走。帮助冥界，这淫贼抓来许多良家女子，还得送回家去。这事儿还要问我吗？你们给他送回去不就完了吗？遵帮主号令。怎么还不走啊？走吧。帮公诉公诉帮主。启禀帮主，这位程大小姐一定要亲自来感谢她的救命恩人。多谢恩公。啊，恩公不是我，是这位啊，是这位。哦，不不，恩公不是我，恩公应该是这位李长老才对的。怎么不是你？我这双眼睛都是你救的。禀帮主，这位程大小姐是全真派清净散人的高徒，说起来我们也不是外人呐。啊，静儿，全真派马玉传过你几天功夫？是啊。还有邱主机王楚仪也很瞧得起你，这就更不是外人了嘛。既然如此，小女子就更要叩谢恩公了。原来大家都是自己人啊，那就更不用客气了。你以后也千万别叫我什么恩公不恩公的，你就叫我郭靖就可以了。啊，今天难得帮主亲自驾临啊，又收了两位高徒，我看呐，咱不如摆个宴席庆贺庆贺。这个酒可真辣呀！有人给您送酒菜来了。师叔，我老帮主给您留一封信。去吧，蓉儿，这大概是给你准备的。给。老叫花自管逍遥去也，大叫花、小叫花，不大不小，中叫花。还有两个小娃儿，都与我好自为之吧。七公他老人家走了吗？啊，吴帮主行事向来都是神龙见首不见尾啊，他是怕我们在这打扰他呀。七公才不是呢，他是怕打扰你们，也怕打扰他自己。喝吧。七公走了，咱们喝吧。好，有什么招待不周的，请多多见谅啊。行。行。郭大侠，这位程大小姐甚是客气，定要亲自来向恩公敬上一杯。哦，陈大小姐，以后你千万别再叫我什么恩公不恩公的了。请，请。哇，真是好久没了。恩公，啊不，郭大哥，我做的菜，你吃到了吗？
哦，我没吃啊，不过我一会儿会吃的。真的？多谢了。来，郭大侠，我们还是喝酒吧。对啊。好，喝酒，喝酒。来，敬各位一杯，请。蓉儿，丐帮的朋友可真是好爽啊！怎么，你还想跟他们一起喝酒啊？嗯，是啊，以后吧。哲别师父，站住！抓住他！站住！抓住他！郭靖安的，哎呦！脱离安达，郭靖安的，脱离安达。哲别师傅，真没想到会在这儿相见啊！你们怎么会来这儿的呀？金兵为什么要追你们呀？啊！哎呀！大汗派我们两个出使宋国，没想到被这些金狗追杀，这些人呢老是用盾牌挡箭，一直杀不到他们，幸亏有你啊，要不然我们就回不了草原了。就是啊，安达你可是越来越厉害了，若是让傅寒看见，定用金盔盛了酒来敬你啊。大汗他老人家还好吗？好得很，傅寒每天都在想着你啊。我也很想念他呀。哎，你知道吗？草原上还有个人在想念你啊。我娘？不对啊，是花筝啊。这次他缠着我一起出来绝食了两天，你还是赶快回去啊，陪陪他吧。啊，我知道，但是现在不行啊，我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去做，我要去会一个很厉害的人物呢。什么人能比我的安达更厉害呢？托雷安达，天外有天，这个世界上当真还有很多高人的。郭靖，你长大了。嗯，我还长高了呢，就是很久没有喝过马奶酒了。我们最近啊跟金国打仗，打了好多的胜仗啊，可金国后来学会了像宋人一样苦守要塞，我们也奈何他不得。这次傅寒派我做使者，就是想着呀要从宋人这里找一个法子，可是被他们那个六王爷半路截杀了。现在啊，就剩下我们两个了。完颜洪烈也来了。嗯啊，这次我一定要杀了他。完颜洪烈带的人马不少，他还在后边追呢。哎，不管了，你还是跟我们一起回草原为大汗办事吧。啊，哲别师父，托雷安达，无论如何，这次我一定不会放过他的。嗯，也免得他再去追杀你们。你们先去替大汗办事，日后咱们一定还会有机会再见面的。好吧，只盼今天晚上安达能够枕着仇人的头颅睡觉，日后我在草原上喝你和花筝的喜酒。啊，我的雕也来了。这雕真好看。嗯，哎，安达，花筝要我带了雕儿来送给你啊。啊，多谢了。金哥哥，这就是你说的雕啊？嗯，能不能送我一只？托雷安达，我的雕儿可不可以送人的？啊，这本来就是你的雕嘛，当然是由你自己做主了。再见，我们走了。托雷安达，保重啊。保重。知道了。
你也保重安达。哦，蓉儿，我们还是赶紧去追完颜洪烈吧。好。外面我已经布置好了，啊，就算有追兵，他们也一时找不到我们。康儿，爹这趟出来，头等大事就是要找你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怎么也不给爹一个音讯？康儿，你神情为什么如此古怪？王爷，你现在先不要出去，我们在这里躲一躲。等那些追兵走远了再出去吧。是姓郭的那小子，他害得我损兵折将大半，难怪王爷败得那么惨。康儿，你怎么叫我王爷，怎么不叫我爹了啊？康儿，你是不是想你娘啊？郭靖要报杀父之仇，这半年你不要回中都了。好，好，爹听你的。